美联储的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周三发表声明，其中提到将在九月份逐渐减少金融危机以来所采取的经济刺激项目。美联储并且宣布这个月暂时不提高银行基准利率。详细情况我们请记者许湘云来介绍。湘云。好的，鲍荣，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坐拥相当于美国中央银行的美国联邦储备系统大楼的门外。那美联储呢，在经过两天的闭门会议之后，在今天宣布呢，基准利率将维持在1%到1.25%，暂时是不加息。美联储在今年的3月和6月都分别宣布加息，每次加息了25个基点。那美联储也表示呢，就是在短期之内的12个月的通货膨胀率呢，预计将会维持在2%以下。但是美联储也重申了在中期通胀率将会回升到2%的信心。美联储表示，目前美国的就业市场增长强健，并且呢失业率下降，劳动力市场是走强的。那美联储表示呢，目前风险前景呢是属于相当平衡的状态。美联储委员会也将会继续监控通货膨胀的一个进展，那在评估期间呢是会维持稳定的利率。好，下面我们就来听听分析人士是怎么说的。耶伦领导下的美联储一般不愿意在没有召开新闻发布会的情况下通过政策会议发布重大的决策，如果有什么重大发布的话，那很可能就是宣布减少资产负债表的时间安排。过去3-4个月里，美联储一直在讨论快速启动紧缩措施的方案。美联储表示，由于经济增长符合预期，那将会相对迅速的缩减资产负债表的工作。一起来听听专家怎么说。债券市场的波动极其微小，处在近几十年来最平稳的水平，这显示券商对手中持有的头寸感到安全，不容易产生恐慌情绪。另外一个有利于联储开始缩减资产负债表的因素来自于地缘政治。除了来自朝鲜半岛的噪音之外，全球地缘政治风险目前大体处在较低的水平。是的，现任美联储主席耶伦他的任期将在明年2月会结束。那美国总统川普呢，他在接受华尔街日报专访的时候也表示，他除了考虑再度的任命耶伦之外呢，他的经济顾问也就是前高盛集团的总裁加里科恩也是一个理想人选。主持人。好的，感谢记者许湘云的报道。